可是依他的年岁，我阿爷出世那年，他还只是稚子之年，这对不上啊。但是若他只是走私，他何须亲自千里迢迢来到益州？他后来接近我，又是要做什么？不用急，这些事呢，交给我去查，交给我去管。夫人，可还有更要紧的事情？什么？杨家的妖魔鬼怪，可不好对付着呢。夫人，你要小心了。他们都看着我干什么？因为你长得好看啊。哎呀，这三郎，这是家宴，你当了这个督察之后，你这官威太大了啊！你连我们杨家家宴，女眷是不能上台面，这条老规矩你都忘了？这便是你与督察说话的态度吗？哎呦呵，这是家宴，不是你警官府，这就是你跟长辈说话的态度啊！杨敬林，你是忘了小时候我怎么揍你的了吧？不是，你说话吃饭就吃饭，你别拿筷子指着我，今天。啊，行了，一家人就不能和和气气的吃顿饭吗？啊，三郎的媳妇刚嫁过来，咱们家饭桌上也不缺这副碗筷嘛。最主要的是，让他借这个机会，认识认识宗亲长辈们。可别家的媳妇儿，也没这个礼数啊。再者讲，三郎的媳妇儿嫁过来也不光彩，也没资格登这老爷子堂。哟，夫人，你看这筷子是什么迂腐老木头做的呀？怎么轻轻一放就断了？没事吧？啊，我去换一双筷子。哎，三郎说他吃好了，阿公阿家各位叔伯，我们就先告退了。茵茵，你先坐下。茵茵入宴是我准许的，我也是女眷，我能出席此宴，且经营杨家的生意，是承蒙各位宗亲和主事的信赖。我请茵茵入宴，是因为茵茵亦不是寻常女子，不仅是飞花会的会长，日后也少不了经营我们杨家的生意，所以参加宗亲大宴是早晚的事儿，也没有什么可以值得说到的。哎，阿嫂，你这么一说，我就能懂了。飞花会会长，她现在是我杨家的媳妇儿，那这飞花会迟早得入我杨家的名下。是呀，二爷，我说怎么好端端的叫着一起吃饭呢？原来是场鸿门宴啊！三郎，我还没说完呢。就算是杨家对我夫人有恩，也不该把我夫人的商会算作是嫁妆。这是人能干出来的事儿吗？你说谁呢？这么说话呢？夫人别怕，谁敢让你不舒服，我就让他们更不舒服。我倒是想看看，我这新官上任的3把火会先烧到谁的身上。
没这事。今天晚上我就睡这儿了。你身上有伤，一会儿半夜还得给你换药，我不能离得太远。那这样，你睡床，我睡小榻。你胡说什么啊？我睡床，病人睡小榻，哪有这样的？这是他们准备的一些西瓜，寓意着早生。我知道。怎么装这么多？我把它往边上去点，不然一会儿硌到你伤口。好。再拿个枕头。哎，我没碰到你的伤口吧？不要紧的。好了，躺下吧。你今日打了牛景的脸，他会不会变本加厉的报复你？他如今知道了我的身份，便会明白，对付我是没有用的。关键是，长安和节帅对他的态度，短时间内，他不会对我轻举妄动的。你放心好了。早点休息吧。嗯。无论怎样，谢谢你回来，我觉得很安心。你与其这样酗酒，倒不如想想之后该怎么做。我还能做什么呀？如今他已为人父，我输了，彻底输了。就算他已成婚，你也可以把他给夺回来，夺回到你的身边。这句话，你是给我说，还是给你自己说呀？
这话什么意思？你不是也想得到金莹莹吗？赵二郎君还是误会了，白某只不过是一介商人罢了。他被困火场的时候，你不顾一切的拼命去救他，那时候可不像是一个单纯的商人。白某知道你在乎他，所以进去救他。若是季莹莹死于火场，那你我之间就无法合作了，我也得不到我想要的。如今我们的计划已全盘失败，你还想得到什么呀？益州景业呀，一直都没有变过。倒是赵二郎君你呀，你变了吗？你放下了吗？你放得下？不必是我放不下的。放不下就夺回来。现如今当务之急要做的，就是摧毁季莹莹和杨家之间的关系。你得季莹莹，我得杨家。你拿什么得呀？拿着美酒，还是拿着美人啊？我还可以等我丈人弄死杨静来，坐收渔翁之利，而你呢？跟我合作，就拿出你的筹码。郎君，二少郎君嫌弃奴家，郎君，你可得替奴家做主啊！主人，这可是在益州。都下去吧。去，把杨家内部给我查清楚。是。只要内部烂了，就算是百年大树，也会有倒的一天。执子之手，与子偕老。你说过要嫁给我的，可是现在你却反悔了。我知道你是被逼的，是杨家人逼你。
是白胜逼你，是杨青兰逼你。三郎君，三少夫人，该起了。好，你先别进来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别进来啊！没有我们的允许，他们是进不来的。进来吧。奴婢锦绣见过三郎君、三少夫人。夫人命奴婢带着他们几个粗使丫头，在三郎君的院里侍候，听候三郎君、三少夫人吩咐。嗯。夫人，夫人，起来吧。谢三郎君、三少夫人。杨家的规矩繁多，你一时半会儿还适应不了。不过你放心，有我在，不会让任何人欺负你的。你眼下最要紧的是把你阿娘救出来。谢谢你，杨静兰。不用谢，来日方长。哎，这雪呀，都把木板给染红了。如果不换这舱板呢，都没人敢坐我的船，真晦气。行了，少说两句，喏，够你换舱板的钱了吧？够了，够了，够了。麻烦你把当天的事一五一十的告诉我们。成家立业，可如今你的业在哪儿呢？你一个大男人不觉得羞愧吗你？哎呀，专家，什么时候到呢？快了，你怎么不在船舱里再多歇一会儿呢？啊，这两个女人太闹腾，我出了太多气。行，差不多快到了，我进去看看他们啊。杀人啦！杀人啦！他杀了我夫人，快去报官！这么说，你并没有亲眼看见我阿娘杀人？是不是亲眼看的又能怎样啊？这船舱里总共就2个人，不是你阿娘杀的，还能是水鬼跳上来把杀的？
平时你们船上点香吗？点香啊，点香可以驱蚊呢。但是这奇了怪了，自从他们上了那条船以后，这个香炉就不见了，真奇怪。脖子上的伤口，也是唯一致命的伤口。那，这是凶器。这的确是我阿娘的簪子。啊，还有这边，这是你阿娘、姨母以及李峰身上的外伤。因为沾染的血迹，所以作为证物收存。这2件不是血，是染料。染料？我知道是怎么回事了。其实这个案子很简单，只是县令不肯查罢了。死者夫婿李峰和船夫于三儿，皆可证明，当日在船上，李徐氏与季徐氏曾发生过争吵，而船将靠岸时，他们2人进入船舱，发现死者已被季徐氏用发簪刺死。这人证物证俱在，季娘子，你说你阿娘冤在何处？与本官从实说来。民女有3个疑点，其一，根据于三儿的证词来看，他并没有亲眼看见我阿娘杀人，而是在李峰进去片刻后，听到喊叫声，继而看见我姨母满身鲜血地躺在李峰怀里。因为被李峰挡住，他可能都没有看到我姨母身上是否有伤口。船在江中，四面无人，这船舱内只有你阿娘和姨母，除了你阿娘，谁会动手？为何我们不怀疑第一个发现死者的人呢？李峰与船夫先后进入船舱，不过间隔片刻，他哪里来得及杀人？那2个人又为何不反抗？为何不发出声响？这就是疑点2。若我阿娘真是杀人凶手，那为何当时也昏迷在了船上？也许是你阿娘杀人时不小心磕到了头，晕了过去；又或是你阿娘杀人后害怕的昏了过去。不排除这些可能，但还有另一种可能，就是我阿娘是被人陷害，她和我姨母同时被迷昏了。你说的不过都是猜测，并无实证啊。民女有证据，还请孟县令过目。这里面是我在于三儿的船上发现的香灰，我也找了医师验看，里面有曼陀罗等令人昏睡的药材。县令若是不信，也可以另外再找医师验看。你说是从船上发现的，就是从船上发现的吗？诸葛先生。哎呀。孟县令，杨督察身体不便，着在下与牵牛卫协助杨三少夫人查案。在下亲眼所见，这香灰的确是从于三船上发现。此事无关己业，就不劳杨督察对心了吧？孟县令此言差矣啊！这案中的苦主可是飞花会的会长，怎么就事不关己业了？不过杨督察相信您一定能够查清楚真相，所以无意插手此事。只是凶手公然杀人，胆大包天，想来这背后必定是有人。杨督察派在下前来，只是想告诉督察夫人，您的背后也有人，不必怕他。但是民女有第3个疑点，望县令容禀。我不容你禀，有不禀了？
这3件外衫是案发当日我阿娘、姨母还有李峰身上的外衫。孟县令，看看上面的血有何区别？血液不同，有什么可看的？本官不看。好，那就请诸位看看，这衣服上的血有何不同？耶，那件的颜色啷个不一样啊？这味道也不相同啊。季徐氏的衣服上的血腥味明显更淡一点啊。因为它有的是血，有的只是染料。我阿娘身上这件，大部分都是染料。你们家可是染户，你娘衣服上有染料，这有什么奇怪的？可我姨母并非染户，为何她的衣衫上也是染料？李峰的衣服上为什么只有血迹，没有染料？季莺莺，你说这3个疑点，就算是真的，可与本案的真相毫无关联呢。自然有关。这3个疑点串联起来，就说明我阿娘不是凶手，而真正的凶手是他，李峰。满口胡言！从一开始，李峰就设好了这个局。那天在船舱里吵架的，并不是我阿娘和姨母，而是李峰故意滋事，让船夫听到声音。同时，他在船舱角落点了一支迷香，并借故离开。李峰离开不久，我阿娘和姨母就都昏过去了。船舱外的李峰故意拉着于三说话，快了，你怎么不告诉他刚刚船舱里是我阿娘和姨母在吵架，制造我阿娘的杀人动机。等到船快靠岸的时候，他便假惺惺地去船舱内喊人，这时才是他施展障眼法的时候。匆忙做完这一切后，他便大叫一声，把于三儿引来。等到于三儿来到船舱内，便下意识地认为我姨母已经死了，而凶手就是拿着簪子的我阿娘。等终于有人可以为他作证的时候，他再痛下杀手，将罪名嫁祸于我。一派胡言，简直是荒谬至极！蒙大人，他在血口喷人！大人，小民有罪，小民不应该知情不报。当时在船上，李峰让小民报案，小民本想速速划船，但又怕将来此事牵扯自己，就想进去跟李峰说说。谁知我这刚一进去，就看见他用簪子杀死了自己的夫人。你胡说！人证物证俱在，你还想狡辩？于三，当时你为什么不说？你知道作伪证同样有罪。大人，小民只想多一事不如少一事，而且此事牵扯到什么，您是知道的，小民哪敢说呀？怎么可能？若是没人看到，我又怎么会想到去看衣服上的血迹？我又怎么会推断的如此毫无差错？不可能！我动手的时候明明回头看过，没有人，根本没有人。孟县令，他招了。季莹莹，你诓我！比起你栽赃陷害、人面兽心差远了。季莹，你好大的胆，竟敢勾结证人，公堂作伪，你该当何罪？要罚也应该先罚凶手。李峰杀害发妻，栽赃陷害，罪大恶极。难道孟县令要视而不见，充耳不闻吗？难道视而不见，充耳不闻吗？被何人所迫？可在堂上？他穿了一身黑衣服，我没看到真容。就是他说，如果我不听话，他就要杀了我，让他俩晦气。等改天也手劲好了，我来阴死你！大爷饶命！大爷饶命！你是李峰？大爷饶命！这钱我一定会还的。人不死债不烂，你杀了我，这钱也还不了啊！我不是来要债的，我是来帮你还债的。
听我安排，我保你后半生衣食无忧。倘若不从，以后你不用还债了。明白了吗？明白。听话有钱，不听话没命。他已全部招供，请孟县令为民做主。请孟县令为民做主。请孟县令为民做主。这如何是好？这边是太子，那边是将军，我谁都得罪不起呀。这赵家主都已经走了，您还有什么攀不了的呀？大胆李峰！之前你贼敢做贼，现在你又欺骗本官，来人，给我拿下！穆大人，咱们说好的。住口！穆大人，咱们说好的呀！穆大人。本官宣布，继续是轻的，无罪释放。至于公堂作为之事，即这样子。孟县令秉公办案，是乃百姓之福，我等之幸。我等之幸，孟县令也是公民可以。这是明察就好，这一段传出去，真是一段佳话呀！孟县令今天的案子，如果让我阿爷知道，肯定夸孟县令这案子办得漂亮啊！老爷，民心为重。你季莺莺救母心切，事出有因。至于公堂作为之事嘛，本官就不追究了。本案就此结束，退堂。阿娘，阿娘，莺莺，阿娘，婷儿，阿娘，阿娘，我们回家。咱们回家。缘分使然，你还是嫁给了他。杨静兰之前便想娶我吗？傻孩子，难道你看不出他的心思吗？他待你不好吗？好，他待我很好，一直都很好。只是我们向来以盟友相称，不曾表明情意。我原想等他回来后，我便与他问清楚。前几日他千里迢迢，遍体鳞伤，也要赶回来护我，与我成婚。我怎会不明了他的心意？但或许是这场婚事来得太突然，交杂了太多东西，我无法像真正的心腹那样心安理得地去面对他。那些想问的话，想说的心意，反而变得难以启齿。阿娘替你高兴了，不急，不急啊！只要你们两个人的心是在一起的，我相信有些话，即便是不说出来，彼此也能感应到。我与他来日方长。阿娘，喝药了。
阿娘，等您身子恢复好以后，我们就离开宜州，去江南生活。我们一家人平平安安的过日子。你跟阿兄先去，我安置好这边就过去找你们。你随我们去了江南，那杨静兰怎么办？杨家怎么办？杨家的生意也会拓展到江南，到时候我会打理。杨静兰过了今年也可以调任，她会和我一起去。阴阳，你是不是又在骗我？我知道，你只是想把我送到安全的地方，然后又自己去冒险。就算我们真的去了江南，你也不会轻易放弃，你还想要再斗出个结果出来。阿娘，我想好了，我不斗了，我只要你们平安。夫人，杨警官来了，说是来拜见岳母。他怎么来了？莹莹，莹莹，矜持。他受伤了，他不能乱动。阿兄先去见见他。你可知茵茵最喜欢吃什么？不知。那茵茵最讨厌吃什么？不知。哎呦，她最喜欢玩什么？金星难过的时候最喜欢做的事是什么？不知。阿兄，你看看你，才一日不见便想他了。我不是想他，我是担心他身子。那还不是想他了？放心吧，你阿兄他有分寸的。来，坐这儿。茵茵，杨家高门大户，肯定规矩也多。你既然已经嫁人了，小性子就多收敛收敛，别总像在家里一样，整日鸡飞狗跳的。我哪有？来，这个你收着。你要是忍不住啊，就多转转念珠，想想娘的嘱咐。要是实在忍不住，也别委屈了自己。好，来，阿娘给你戴上。谢谢阿娘。那你到底知道些什么？我知道，既然我娶了她，就要让她有枝可依，不再独自面对风霜。你与他志趣相投，两心相应。但对于成婚不止如此。对于夫妻而言，柴米油盐家长里短对于情谊的损耗，半点不比风霜刀剑的少。而茵茵更是不同寻常的女子，或许更难适应。是啊，但他要妻的是我这块朽木，而不是杨家的那根高枝。待他与杨家吕诺，我们就搬出去。3餐1宿，冬夏春秋，我会陪着他，爱护他，理解他，尊重他。即便她已经嫁给了我，季莺莺，都先是季莺莺，再是我杨静兰的妻子。
景南，谁让你出来的？哼，这是你把刀架在人脖子上逼他写的。在夫人眼里，我就是这么不修武德的。来，扶我起来。你想做什么？你别动。出此登门，必先拜谢张母。来，夫人，扶我起来。可是你，求求我，慢点。遵命。锅盔啊，锅盔！你瞧，我终于光明正大的从这正门被人扶起来了。你闭嘴！阿娘，哎，贤婿伤害未好，不必多礼。礼不能废。小婿杨静兰拜见张母。婚事仓促，未能及时向您禀明，还请丈母见谅。好孩子，快起来。之前我一直担忧英英的安危，险些拆散了你们的缘分。如今你们终成眷属，我也想明白了。以后咱们一家人风雨同舟，共同进退。我们家英英啊，就交给你了。请丈母放心，只要我能陪在英英身边一日，便会护她一日，直到她……哦不，直到我倾尽此生。太子贺继父欣喜。季夫人，太子殿下贺阳督察与继娘子大喜，特送来贺礼，以庆欣喜。季家满门拜谢太子殿下恩赐。快快请起。这是我师兄帮我准备的礼物，还请丈母笑纳。太子准备的也太多了。这是你夫君借着太子殿下的名义给你补聘你的。我看这回谁还敢说你们名不正言不顺？你虽是我抢来的夫人，但别家夫人有的，我的夫人也要有。该有的东西，我会一样一样的补给你。
慢点儿。来，都说了慢点了。哎，这是我阿娘和阿兄非要给我带的，都是我日常用的小物件儿，怕我在杨家用不惯。夫人如果还需要什么，就和我说，我去让人给你置办。哦，我不用。可以再慢一些。杨静兰，好好好。你看我干嘛呀？看你好看。杨静兰，你能说点话吗？太安静。好啊，不如你来问问我和太子的事儿。好啊。哎，你这又是督察又是太子令的，你是太子的人？算是吧。什么叫算是吧？老子的鸡你也敢吃啊？纯贿500两，只收现银。来者是客，别这么小气。你都不好奇我的身份？看你这身打扮，微富即贵，等闲哪回来这种鸟不稀罕的鬼地方？定然是受那老头指使的。你可知，你口中的老头，曾是当朝太子的老师。原先不知，现在知道了。原来被老头祸害的不止我一个。近墨者黑，那太子得歪成什么样啊？谁？老师。老师？老头，你到底收了几个学生啊？老子这辈子就收了你们2个徒弟，尤其是你这小猢狲，已经够我受的了。老子哪还有精力收其他人呢？所以他是太子？叫师兄。
老头死了，这个仇我不能不报，请太子成全。我又何尝没想过为老师报仇？他若不是因为我的央求，也不会落得这般下场。可如今朝中混乱，节度使拥兵自重，这益州又不是我的属地，老师的死，或许就是对我的警告。太子若与我结怀，益州便可永远是天子的益州。你要为我破局？哦，如此说来，你不仅是太子的从属，还是他的师弟呀。而益州的成败也与长安有关，那就要看我能查到些什么了。你想怎么查？刘瑾如今知道了我的身份，日后行事定会更加小心。不过做过的事，自然会留有痕迹。他既然已经知道了我查到了南诏，那他便不敢再轻易动这条线上的任何一个人，以免露出马脚。制造蜀锦的人是牛瑾，购买蜀锦的是南诏，那么运输蜀锦的会是谁？从益州到南诏，关卡重重，想要不被发现，那只能乔装打扮。你想查番商？聪明。可是这么多番商怎么查呀？我想到一个人。我也想到了一个人。白胜。南诏白王。白王？盛丰泽。盛丰泽。白胜。他们会是同一个人吗？不可能啊！可是依他的年岁，我阿爷出事那年，他还只是稚子之年，这对不上啊。但是若他只是走私，他何须亲自千里迢迢来到益州？他后来接近我，又是要做什么？可是依他的年岁，我阿爷出事那年，他还只是稚子之年，这对不上啊。但是若他只是走私，他何须亲自千里迢迢来到益州？他后来接近我，又是要做什么？不用急，这些事呢，交给我去查。交给我去管。夫人，可还有更要紧的事情？什么？杨家的妖魔鬼怪，可不好对付着呢。夫人，你要小心了。他们都看着我干什么？因为你长得好看啊。哎呀，这三郎，这是家宴。你当了这个督察之后，你这官威太大了啊！你连我们杨家家宴，女眷是不能上台面，这条老规矩你都忘了？这便是你与督察说话的态度吗？哎呦呵，这是家宴，不是你警官府，这就是你跟长辈说话的态度啊！杨敬林，你是忘了小时候我怎么揍你的了吧？
不是，你说话吃饭就吃饭，你别拿筷子指着我，今天。啊，行了，一家人就不能和和气气的吃顿饭吗？啊，三郎的媳妇儿刚嫁过来，咱们家饭桌上也不缺这副碗筷嘛。最主要的是，让他借这个机会，认识认识宗亲长辈们。可别家的媳妇儿也没这个礼数啊。再者讲，三郎的媳妇儿嫁过来也不光彩，也没资格登这老爷子堂。哟，夫人，你看这筷子是什么迂腐老木头做的呀？怎么轻轻一放就断了？没事吧？没事吧？啊，我去换一双筷子。哎，三郎说他吃好了，阿公阿家各位叔伯，我们就先告退了。茵茵，你先坐下。茵茵入宴是我准许的，我也是女眷，我能出席此宴，且经营杨家的生意，是承蒙各位宗亲和主事的信赖。我请茵茵入宴，是因为茵茵亦不是寻常女子，不仅是飞花会的会长，日后也少不了经营我们杨家的生意，所以参加宗亲大宴是早晚的事儿，也没有什么可以值得说到的。哎，阿嫂，你这么一说，我就能懂了。飞花会会长，她现在是我杨家的媳妇儿，那这飞花会迟早得入我杨家的名下。是呀，二爷，我说怎么好端端的叫着一起吃饭呢？原来是场鸿门宴啊！三郎，我还没说完呢。就算是杨家对我夫人有恩，也不该把我夫人的商会算作是嫁妆。这是人能干出来的事儿吗？你说谁呢？这么说话呢？夫人别怕，谁敢让你不舒服，我就让他们更不舒服。我倒是想看看，我这新官上任的3把火会先烧到谁的身上。没意思，这菜一看就难吃。夫人，要不我们走吧？阿公阿家各位叔伯，我们真的告退了。乌烟瘴气。你说什么？杨静兰，大哥，你看他这什么态度呀？就让他说谁乌烟瘴气？这个饭吃的确实是没什么意思。不吃了。大郎，先送阿姨回去休息。是。果然很难对付啊！竟然还惦记你的商会。阿家若是想要我的飞花会，那他便会一早就与我谈条件。这只能说明他想要的更多，筹谋的更少。这位主母，他不是坏人，但眼里只有生意。说起来，他比这所有姓杨的都更像杨家人，所以他才能当这个长氏夫人。做生意最重要的是信誉，就算阿家有自己的筹谋，我相信他会与我公平交易的。可是这杨家是个大家族啊！哎，在家族里生存和做生意是一样的。一开始就给出最差的态度，这往后你稍有退步，他们就会觉得你体谅懂事。一开始你就给出最好的态度，稍有不慎，他们就会觉得你离经叛道。
忘恩负义。你以前是不是吃过很多苦？有些教训只有摔了跤才能学会的。才没有，我知道这些是因为